好，欢迎来到三味书屋，我是志恒，每天为您提供新内容。医生，我的心脏突突跳，真的没问题？83岁的张爷爷最近这段时间总感觉心脏突突跳，他觉得可能是心脏出了问题，每天都为这件事担忧，吃不好也睡不好。张爷爷的女儿知道后，赶紧带他来到医院检查。医生马上给张爷爷做了相关的检查，经过心电图检查发现是室性早搏，但是张爷爷除了感觉心跳快之外，并没有其他的不适症状，也没有气促和胸闷等症状。由于张爷爷的症状不明显，所以医生建议他回家观察就可以了，不需要药物治疗。听到医生的话后，张爷爷终于放心了，每天都能吃能睡。一，年过50，身体有4大问题，实属正常。到了一定的年纪，身体难免会出现各种各样的小问题，其实很多都是因为年龄增长引起的正常现象，比如这4种问题就实属正常。一，关节酸痛。中老年人容易出现关节酸痛的症状，随着人均寿命的增长，关节酸痛的患病率也在增加。其中膝骨关节炎是老年人关节疼痛最常见的病因，属于滑膜关节的一种进行性蜕变性疾病，具体表现为关节肥大变形、关节滑膜炎症形成骨赘、软骨磨损蜕变等，最终导致关节僵硬、疼痛以及功能障碍等。骨关节炎的发病率和年龄高度相关。二，血压偏高。人体的血管其实就像水管，年龄越大就会越硬，脏东西也会越来越多，细胞就容易缺血缺氧，因此血压升高大多是由于血管弹性变差变硬，或者血管受到了刺激而收缩，导致阻力增加。一般高血压的分界点为140-90毫升共柱，但高血压标准是因人而异的，老年人的血压情况和自身情况有关。当老年人只是收缩压升高的时候，可以把收缩压控制在140-150毫升共柱左右。如果是患有基础性疾病的老年患者，建议将收缩压控制在130-140毫升共柱。三，老花眼。老花眼具体表现为看不清近距离的物体，而且会随着年龄增长而逐年加重。其实老花眼是一种正常的生理现象，不必惊慌。因为人到了一定的年纪，眼睛的晶状体会开始硬化，不再变厚，所以看不清近处的物体，这就是老花眼。其实这也是人到了一定的年龄后，人体机能会衰退一样的道理，是必须经历的一个过程，每个人都会出现，只是有的早有的晚，轻重也可能不同。四，心脏早搏。心脏早搏是最常见的心律失常，大多数患者并没有其他不适症状，或者仅仅出现心悸不适的症状，一般在精神过度紧张、喝酒、吸烟、喝浓茶以及过度疲劳时都容易出现早搏的情况，绝大多数都和器质性心脏病没有关系。心脏早搏，尤其是室性早搏更加常见。通过24小时的动态心电图检查，室性早搏的发现率高达40%-70%。室性早搏的发病率会随年龄的增长而增加。二，别把衰老当病治，过度治疗反而伤身。很多人觉得人老了就是一身病，体检也容易出现各种指标偏高，比如
高血糖、血压、血脂等。不过在北京医院的院长王建业教授看来，其实很多老年人都是健康的，因为人到了老年，健康指标很多都会产生变化，所以老年人出现的很多病并不是病，只是因为老了。而衰老作为自然规律是不可避免的，比如有些老人睡眠时间少或睡不好，只是因为褪黑素分泌少了。有的老人食欲不好，主要原因是牙口不好、口腔功能退化、胃肠退化等。人体的健康状况在25岁后会逐渐走向衰老，过了45岁会加快衰老的速度，到了50岁左右会明显感觉到自己老了，60岁后的衰老速度会再次加快。对老年人来说，追求的是健康，就算检查指标超过正常值，但是如果能通过合理的用药维持到正常水平，就能正常生活，那么这就是健康的老人。当然老年人不能把衰老当成病来治，但是也不能将所有的病都认为是衰老，主要还得是看程度。比如很多中老年男性会患前列腺肥大，如果症状不严重，不会影响生活，那么可以和疾病和平相处。如果出现了严重的症状，还是要去医院做相应的治疗。王建业教授建议，健康的老年人每年查体一次，患有基础疾病的老年人可以按照医生的建议3到6个月体检一次，发现疾病要及早治疗。3、想要长寿，这些事情要做好。长寿是很多人的追求，但是很多因素都会影响一个人的寿命。如果想要长寿，下面这几件事要做好。1、营养均衡。世界卫生组织指出，一个人的健康和寿命60%取决于自己，这就和平时的饮食习惯有着很大的关系。要想长寿，就要做到营养均衡，早餐尤其重要，一定要吃营养的早餐。早餐包含主食、蔬菜、豆制品、麦片、水果等，每天吃的蔬菜要达到400到500克，每天2个水果，每天摄入的食用油不超过25克，每天4两米饭，还要充足的植物蛋白质，每天要喝够8杯水，不要渴了才喝水，也不要用茶和饮料来代替水。2、心宽体胖。人的感情非常丰富，有喜、怒、忧、思、悲、恐、惊，不管是哪种都不能过度，一旦过度了也不要长时间持续，要及时调整过来，这样才对健康有利。此外要保持良好的情绪，很多人不是因为疾病和衰老而死的，而是气死的。例如患有高血压的患者，如果情绪激动，很可能突发脑溢血去世，所以人一定不要做情绪的俘虏，要做情绪的主人，学会驾驭情绪。3、走路锻炼。每天可以走路锻炼30到60分钟，锻炼的内容可以是最简单的，比如走路锻炼。不过走路也是有讲究的，年轻人要快步走，每分钟要达到130步，心跳1分钟达到120次，这样才能起到锻炼心脏的效果。不过走路也要逐渐适应，可以慢慢增加，坚持走路锻炼半年，可以提高30%到50%的心肺功能。4、体检。在保持健康的生活方式以及舒畅的情绪条件下，还需要按照个体化的有效体检，因为只有体检
才可以真正的了解身体情况，及时发现一些微小的变化，做到早诊早治，对预防和治疗疾病十分重要。衰老是人体的自然规律，是不可避免的。在这个过程中，我们要正确地面对衰老带来的身体变化。好了，这篇文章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建议大家一定要发给身边所有的中老年朋友们看看，也不要忘了右下角点击订阅，和志恒相约，每天不见不散。我们一起成长，一起幸福。